各位大家好，我是神经人聊茶狗谢根。好，我们今天呢要来开箱一个很特别的东西。在开箱这个东西之前，我还想跟大家说，这个东西的是怎么来的，就是我爸爸的朋友，应该可以说是朋友吧。然后他因为看到我之前那个开箱假面骑士的影片，就是骑士系列2的影片，然后就觉得就是我的开箱文拍的不错，所以他多送了我一个东西，请我拍开箱文啊。好，那我们马上就来看看这是什么吧。锵锵，这就是蝙蝠车，是 LEGO 出的哦，是正版的哦。而且啊，你看它这个看起来是还蛮不错的。要后面这里有写，我看一下哦，这里啊，它其实有写一个限量版的。这个限量版呢，它就是你买那种3万元的乐高啊，它才会送这种限量版的，所以这个应该可以说是免费赠送。但其实这个品质看起来还不错哦，是乐高正版的。那我们马上就来开箱吧。里面的内容物大概是这样，就是这样子，一本这个中等，对我来说算厚的一本说明书，然后还有一张不知道要干嘛的贴纸啊，然后2条这个乐高的板子，为什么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还要分开放，然后2包，这里总共有4包零件，然后它说明书上面都写得很清楚哦。我之前做乐高就犯了一个错误，就是没有像它这样子分开组，我都是全部开了之后再去分，所以就分的都很痛苦。那我们来开始制作吧。我们完成第一个部件呢，大概是长这样子，来，我们可以看看。你看它这边是有做了一个类似枪的设计啊，然后呢，整体上感觉是不错啊。你看前面这个感觉很光滑，应该在轮胎的时候是不会卡住的。然后你看哦，它这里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清楚，在这个地方它其实有做了3层，而且中间是有空隙的，这样看应该会清楚一点。这样你会感觉它中间有一点透光，这边。然后它整体构建来说，因为它这个应该是内部，所以颜色看起来是没关系的啦。但是可能如果你真的要这样子的车上路，可能会觉得有点奇怪。好啦，那我今天也差不多要去睡了，那我们明天再来继续吧。好啦，又过了一天啦，我们今天来煮剩下的乐高吧。赶快来把它煮完哦！好啦，我已经完成我的第2个部件了，大概长这个样子。我觉得它跟第1个部件就是，其实这个第2包装上去之后，它是把就是第2包的东西加上去这个第1个部件，因为它可能是一个底盘，不会有另外一个东西。然后，我们先看一下这里的联动齿轮，它这里在转的时候，后面这里也是会转的，这样子。因为这个齿轮呢带动了这个齿轮，所以导致这个齿轮在转的时候呢卡到这个齿轮，这个齿轮的齿痕就会跟着这个齿轮一起转，所以呢这个就会跟着转。这样讲可能有点不明白，意思就是大概就是这样，这个洞就把它往下带了，它就是一个联动关节啦。然后来，我先给各位看一下一个东西。因为它这一次可能因为有一些零件比较小，它怕我们弄丢，所以有附一些备用的零件。我在第1包的时候没有给大家看，第1包附的是2个小小的，然后第2包的话呢就比较多了。
因为第二包的零件很小，大概就是这么多。对，没关系，那我等一下再剪。好啦，那我们赶快来煮我们的第3包吧 ，Go Go！这次大概是长这样子，然后这边它是可以转的哦。然后你看它已经有铺出一点，大概像外面的，就是外观大概应该会长这样子。我剩一包，那包煮完就是整体就可以呈现出来了，就是可以完成了。然后你们可以看看这边它的部件其实还蛮多的，一层一层叠起来。然后中间你们看到有一点间隔，就是刚刚说的摄影有点间隔的，有可能是就是我刚才在煮的时候有煮错，所以拔掉再重煮，不是全部啦，就是一些部件。好，那我们赶快来煮我们下一个部件吧 ，Go Go！我把它煮完了，这次的那个备用零件哦，特别的多啊，这么多哦。那我也一样把它收在我的盒子里面，这样子备用零件才不会掉。啊，我终于知道一开始跟你们说那个贴纸要干嘛的。你看，这里有一个牌子哎，1989年，看起来很酷哎。然后电子撕掉的话就长这样，它现在已经没什么屁用了。人家，你看它还有一个展示台哎，超酷的。然后你就可以这样子把这个放在前面，然后让它旋转。我们来看看它的效果吧。它其实整体来说是很不错的。你看它这后面这个火，你轮胎动的话就会跟着旋转。然后呢，转来后面看一下。这个灯呢，其实效果也做得很不错。转过来看这边有类似大炮的东西啊，上面这个呢是可以发射的。这个我很多乐高都有看过这种设计，但是我在这里不太敢射，因为这种设计有时候很容易把东西打破，就是这个威力很强。然后你可以看到这边，它其实是有一个空洞的，掀起来的话大概是长这样子。里面大概是这样子，我们把它盖起来。好啦，喜欢的话记得订阅、分享、开铃铛。我是神奇的聊大哥先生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哟。